现在各地欠水欠到哈哈叫，找资源让这人变成了话题。台南市下来有真侪早期所来弄的这个空闲井，市长黄伟哲十八来到善化咱们溪环五处寮附近，了解到七十年代所来弄的一口空闲井。之前所说的为了民生用水，我们会毫不犹豫的去找井。其实坦白讲，这个井已经找好，而且是已经好几十年的井。民国七十几年到现在已经三十多年了。所以说，这个表示说，面对因应旱灾，可能有了旱象，或者是将来的水情严峻的时候，我们已经有所准备了。市长对咱是实际操作了解到出水状况，机关嘛宣布讲，这井会当排付到负责供水的水面。是每天要使用的民生用水，大概是要将近90万吨。那如果我们节约再节约下来，就算是一天60-70万吨，我觉得其实还是需要水的供应。所以呢，我们的抗旱战备井在这里，这个时候就可以派上用场。市长表示，全市抗旱井总共有19口，那不是伫地震下陷，也是讲土壤淤坏，更是可以会当暂时取用到地下水。尽管讲有水通啊来做着替代，但是佫无够。市长嘛是呼吁民众爱来节约用水，降低着欠水危机。根据了解，这19口的抗旱井分布伫两个行政区，包括着桂林沙仑农场有9口，新化三门农场有6口，佮有嘉里关田新化新市咱有1口。而水是经过着检测，是符合着工业的初级用水标准。即个井一天会当来供应着3万吨的水，嘛将协助厂商申请来使用。南天新闻综合报道。